起飞！哎，看来该减肥了。还有谁？ 查克拉，你需要更好的支援吗？都是我的手下败将。 你可以和我握握手，<笑>那是我的前提。还有谁？ 万物皆虚，我的剑会迟到，但永不缺席。 别担心，这不过是我的一具魔像。
赞美太阳。我打架全靠浪。抱歉，免死真的可以为所欲为。他们有病，得治。恶魔从哪儿来？恶魔要到哪儿去？抱歉，免死真的可。恶魔，你是猎人还是猎物？奖杯月晨，我爱植物，毒果绞杀藤非常可爱。你可以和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前提。嘿嘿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
我以后也要当猎魔人，艺名就叫一粒蛋。光明，将被蚕食殆尽。当白雪覆盖森林，嘿嘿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我的斧头总是丢不完，他们究竟是从哪儿来的？该召集种土豆，这个技能很实用，相信我。年龄虽小，可穿大用。能穿透梦境的双手，却抓不住一丝希望。有时候，我也想把我的助手改造成钢铁机器。
世上只有一样东西比我的毒液更毒。恶魔生而自由，却无往不在枷锁中。等价交换，哼，我的炼金术才不关心。想把我的助手改造成钢铁机器，有时候我也想把我的助手改造成钢铁机器。能穿透梦境的双手，活在梦里的究竟是谁呢？友谊就是魔法。你可以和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钱。我的滑雪板已经。我爱植物，如果脚沙疼，非常可爱。
我是成神时长2000年的战神，喜欢唱跳短击。哎，伙计，你得少吃点了。我爱植物，读过。我没抄技能，神的事怎么能叫抄呢？你可以和我握，你可以和我握握手。那友谊就是魔法。眼睛吧，我来赐予你见证着光辉的荣誉。我并不能把棋子变成金子，啊！黑暗无关好坏。
只在于使用者。犹豫就是败北。种土豆这个技能很实用，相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活在梦里的究竟是谁呢？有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是那个一无是处的哥哥了。就是艺术。把你的豌豆拿远点，我讨厌会吐豆子的植物。疲倦的光啊，你飘离虚空，像是被世界驱逐的客人。
你只能从我的尸体上踩过去，别再联系下。种土豆这个技能很实用，相信我。爆炸就是艺术。爆炸！愚蠢的父亲啊，你看见了吗？吾终将裂土为王。野心的召唤，种土豆这个技能很实用，相信我。小心地上的炸弹！种土豆这个技能很实用，相信我。活在梦里的究竟是谁呢？